Tender sucher tongue jichtinam. This hammer at your back on tender tombi chuji chambi. Sambar and Duba Tamchidender Ariel Hayakat Nahladon of Generkat. Children Tadar Mayer Canta, Androakanji, Janam Chetamper. Tamchidirkat the Churtanato. Quartan Lamar and Bochi, the Shore Pamir, Danjuni, Quatan Chimburgoni, Gizonti. Corson to gear to salad, solo Conozan Dorsima Garavakarasa, Pamakara Jimban Yokerna, Sozano, Tertona Jatsaso. Quarter Lama Namla Solvandi Zawlan Zibi Gantun Chonita to Gilon Tonyam Bintamava Nakto the Tamber of Ribi Telejuchan Kondi Chukur Tobe and Honchinaba Trimmy the Godzilla Javla Solvandi Hipshakam Kinadola Gypsy Tiri Trimmy the Godzilla till the two terms of the Watson Honchinam Kinam Joroba Jimmy Dolabi Javla Solvan Papa Jitina Sugar to Jin Triller Drova Tarle do the beer did a one show and did the Tondon Honchinam Joroba Jimmy the Jerry Nyakara Solvan Sherter Jelly Table Javala Nostra tribute one sugar hawar, some poncho dingle around to learn. Jimmy the Chuji, one porosolovan, Toma Vapti, the Serenian Bouton, Mantle, Man, Roman, some dons at the pa, Blama, the Chuji, Tambini Javla, Solvan. Sam Chokchan Korun Jerembamala comes a Turkish Tonbal Honchinepa, Angardan along to the Zobalim Dilesel. We made a knuckle one borough Solva and the Tonjidder Gombi, Shenleva, Semlapo, Simir Tonjin Biron Zelerton. Ranga Gombi, Tutseterni Paton, Hertul Tinium should be a voyon. Muzela, one better church, Fred Tambi, Janson, Salams at the Pa, Lami, Javla, Solvandi. Cosson to give Sinji, love the soul, Tom Gitter Gombar, Tobar, Sinji, Lo, Ruxel, Kiss, come Salapi. Choose the Domi, Tamtan, your baton. Comes a chirking over a roxy, Jim Chotan Barnay, Gibson, or New Tea, Tandru, Jelsa, Quarta, the knee, Choman, so, Rankala, Churtonaba. Tartu Dorjin, Chancellor, and Gonza, the woman Chiji, Maji, Potona, Tilsum Sarji, Kanjin, Onid. Ransom Chirka, one some tons at the back. Save Lama, Namla, Solvan, Shifter, Zoe, Yelna, Tabata, Naftarans and be Simni de Torva. Vart, Watersalaram, he bar, Tirsum of Dears, Namji, 2G, Chinti, Rangi de Torva, Shenji, Namkatam Yampi, Simchin Tamchi, Tonto Yontabar, Zobi Sanji, Skuzi, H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Chenchimbo, Combarkets in Daniela Tobrevsia. Te Tobrevsia, which it Zoba Chimbo, Honchinetic, Mundro,
tree comes of Lami Jalonton, Zimdin Derni, Jin Chabrasi Pala, Tomr Laton Varta, Jonton Tamran Juton Ton, Samuel Pali, Titombo Laton que Ramba Tamchit Conte Sonny, Tateran que Casse, Jonton Chabaque, Camien. Tilander Zobachim Bonhonchinetic, Tomon Shenanker Mundurnam, Somid Lamatam Bizarjin Chertavabjan, Jitr Shavan the Laxum, Tomon Shi Mundo, Tomanangar Mundo, Yamlin Urnuzi Chalak, Nilam Poetatan, Samuel Pali, Titombo, Nite, Conte Sonin and Tana, Yamlin Urnuzi Chalak, Nilam Poet. Shepak Cap Yam Nuzi Chalanilam Poet Shepak Caminoson. 顶礼但根本上是祈祷，但根本上是慈悲心相融之加持。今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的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雅麦龙清心地潜心引导文。 普现上师言教与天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除首义、中论义、后戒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所宣的论义乃是大圆龙清心地供不供之前行，由无灯上师无谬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前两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三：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我也得的是这个当地。 comme ça, la mise à l'on n'a que tandis nous challengeons pour toute carte tan zenri. De ta terrain que casse di jalon que zimjin dinan que tra nous challengeons pour toute jambo de chap caviens. 普现上师演教当中的。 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是在普现上师言教之笔记当中继续宣讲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我也对，这个当地破个逻辑是个呢，其实个那个他们都那入去个台湾建筑建破的。 这接着从这个龙井破的，这个他们这个才年纪跟破啊，这个这些什么东西破啊，什么金子金破啊的，人家我的，comme ça la mise à l'eau能个他，这个人个他家乡基本的这个努力的。 Merzi, Chaki Chongis, Chatin Chongent, Jinian, Taga, Werna, Po Gupi, Jimson, Secundra, Po Gupi Jimson, Taga, Mampupi, Stun, Tam, Poi, Tap. 这个满铺我的破了，rap就是台湾经济进破了，是吧？他们这些做龙个双举进破了，是吧？他们就是咱们年进破了，是吧？他们这些什么进破了，是吧？这个破于搞是人个力啦，就是当人讲的对啦，都进去这个写字，这个破于。 탑 포츠 그거 포이 다 지집 샤완 더 탐치트 런거다 차히 총히스 카스키니 지진이 연스 那么总之呢，
总之呢，就往生法的分类，一根者渐渐引致法身的往生，众根者深渊双印报身的往生，平凡者具三相的往生和一大悲铁构超度往生的往生。那么此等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的，那么详细的做了讲解，自己能知道的意念的都详细做了讲解。往生法、往生的理由、为往生的过患、往生的功德、往生的方法。那么一根者间接引致法身的往生，如何去往生？众根者深渊双印报身之往生，如何去往生？平凡者具三相的往生，如何去往生？往生的方式，自己这样去往生。那么金刚道有这样帮助去往生，如何帮助其他人去往生？往生之后的所服务的，就是继后所服务的事，此等都详细之前做了讲解过了。哦呀，这是他的这人甚至能够他像您这个考试给你像今天是马多这人个老师个经脉的呢，考试给你像这个日子这个这干嘛这个，另外就能够懂他们这地头是出来乱懂的呢，这个。那么今天是在备忘录当中继续宣讲往生法，之前所宣的往生法除此之外就没有，因此以之前所宣讲的，那么以此作为基，把此等纳用在此上，那么就够了。哦呀，对。他这人的什么那个特别善念，我是查了破案呢，日本。riba jengkeran choti polon gula mancho war riba tant zindi poa mergu son kase。那么正行之之分往生法，心事还随外缘转的时候呢，就要运用往生法；如果不再随他所转，宜得稳固之时呢，不需要往生法。哦呀，对。但是吃饭的日子呢，日巴今天就点破了锅，门口日巴但是真的破完的没锅上的，这个日巴今天就点怎呢？会拿打个卡斯，让这他们自己làm là dùng cái yon này, làm là dùng cái sự làm thar mình sinh mà sinh chỉ là đó đó, lor đó, ta chỉ là dân chịu nó tới ta, chịu đi dùng cái sự, thì 폴란드 고너리 따따 무즈 찰그 닐름 포이트 점보 터 고너리 티트트 고너리 더 마인 tani zote 킹은 다 마옵션 tega 릉그 체암 타르신 아르바 타르신 ndam자 그 값스 디 람지 찰럭 포이트 생두지터那么此处提到心事随外缘所转的时候，就要运用往生法。如果心事没有被他缘所转，已得稳固之时，就不需要往生法。此为何因呢？就是说我们在修道当中，修道已圆满，那么此时就不需要往生。修道为圆满而出现恶缘或外缘所缚之时，那么此时就要运用正性之之分往生法去往生的。如果我们修道当中修道已圆满，寿也尽，那么此时也没有被外缘所缚之时，那么就无需要运用这个正性之之分，就往生法。哦，也对。但你能够做的破完的干的呢？日本今天出的破了go，日本今天满处的搞是破完的没go上的，你破完的做的的你是什么东西破完全部他得意思。心事随外缘所转之时，就要运用往生法。如果这个心事没有被
他愿所专一的稳固知识就不需要往生法。此处所提的这个往生法，就是居三相的往生法。哦，也得是，马多的รับ去个他今天今破啊，没个得是嘛，但是做龙个双军破啊，这样没个是嘛哩，个呢。今年破龙的个没个是个记得，这个什么东西破啊，的个没个得是个呢，是。此处提的就是说，不需要往生，并非是说是立根者、渐进隐士法身的往生和众根者、生缘顺应报身的往生不需要此往，而此处说不需要的往生法，就属于是三相的往生法。哦，也得。今年咱们讲我们来破月是西边做人那罗去住离罗去破因的意思。所以说，修道第一者用往生法来迎接，往生法是圆满次第纳入六法中的请示法。哦，也得。他的跟破的。而且跟别人个告诉你是生的进破的，这个那罗去这个那个，这个罗去的破是你觉得，得到呢，当然的得意思。而现今所宣的往生法，就居三相的往生法，就是圆满次第中纳入六法当中的往生法或者前世法，与此是相似的。哦，也对。但地那罗去这生你觉得听不到说个。ختمو تانا شيء وصل تاني جلي تا أقسم تغ تاسن ك فوا تا تونجك سيجي تان ده تمشيلا نارو چوچو سيجي تي نارو چوچو كنن ك تيم فوا جنبو ت لوچم فوا سينگ دو جد تريسي。所谓的纳入六法，就是着火、光明和幻生、往生和多色。那么此中所提到的往生，就是这个往生法。哦，也对。这纳入去处那个日达呢，但他的做法全部讲呢，那lâm chỉ cha lắc thế như lâm phôi thật sinh được chứ thế là na thế phôi anh的有那意思。即使纳入六法当中的往生法，也是大圆满正心之之分往生法，也是居住这个往生法的。哦，也对。第罗春phôi thật sinh được chứ số chế anh的罗春phôi thật的，他生个你去生的人phôi啊，全部要看。所谓的前世法，也就是现今所讲解的居三相的往生法，就是指的是此往生法。哦，也对。回那马西拉沃等有讲，沃西那瓦拉马拉伯的这外人的，列到牛木把后这部是于三千那拉，假如那么很的这位而这个部去三十三朋友担把。मागुम साजी सेरियां चीज़ों जन गुम मगु मार्तो फवारंग अमुबा गुम गुनरेसो。比如说，一个母亲有7个儿子，但她会特别的慈爱有病的一个儿子。同样的，主夫对利和烦恼生中的一切有情尤为灵敏的。所谓的罪大恶极的人，用强制性的往生教授不修而成佛，但那只是说不需要观修其余的生起次第和圆满次第，而往生法本身的观相还是需要修的。我也得，但到这些日子呢，回那。Maxila webden yonna tinanga waxchi na pas inna matag lapart wetala testa siva in ris wetala siva jin taga tarta leta nyumo pa huktarbo zuryopi simchin arnamla jalwa tamchi chonante tukhanda siva Argoni te artigboche tantaps mpoyor damba. Atagatasan konana te magum sanji mpoa sang du jitterini. Te sonerini. Di magum sanji mpoa sang du jitter. Taga
폴롱가 무츠 디기섬단 좀 보아서 무름 때다 머고시는 말 더 계속 전 고머고 되는데 제너리나 마르토 그 폴롱가 무름 머고시는 말이었어 那么此为何因呢？一个母亲有7个儿子，其中的一个儿子就有病。那么这个母亲呢，对这个儿子有病的儿子就特别的慈爱的。同样的，诸佛菩萨呢，对孽和烦恼深重的有情界尤为悲悯的，因此就宣讲了罪大恶极之人用强制性的往生法，不修而成佛。不修而成佛，并非说是往生居三相的往生所缘观想无需要修，而是说是其他的生起次第和圆满次第无需要去观修。 我也对，这个会呢，我这个呢，我是那边呢，我是那瓦的了，那边的土这瓦，是都觉得干的是呢，但是那个我这个，他们讲的说呢，如果今个人出的波浪的go，今个人门出话，但是什么了波浪的门go说我们要可能，但是如果今个人出，这个如果个但是的没人觉得。 치즈그리지나 레도 뇽모바 흑작선그리 레도 뇽모바 흑마트나 리바팅크다 먼저 리바 탄트도나 전리니 데르타와토나 캐레지나 레도 뇽모바 흑작 보고 저선그린 데르타와 레도 뇽모바 흑작 보고 저리오비 셈친남라 자르바그 특지와 침부고는 때 어득보치 산트슨 보여담 반드 데르타요네리니 단드 포안드 오는데 아무름 찌름다 조름가 아무름 전 곰 바르 ndegi samdan jim poa samzla amurum sina taga tan jinkam te rotab jise gunram potab jitar tawarese 那么一个母亲呢，就是对这个有病的儿子的特别的这个慈悯或者慈爱的。那么刚才所宣的心事随外缘所专或所专的时候就要运用往生法，而心事不被外缘所专一得稳固之时，不需要往生法。那么心事被外缘所专而无法得到稳固，为什么呢？因为就是 孽和罪孽深重的有情就是这样，就是心事被外缘所专而无法得到稳固。对此呢，就是说诸佛就是大悲的为此孽和烦恼深重的一切有情呢，就是教授呢不修而成佛的这个往生法。那么此往生法就是指的不需要观修生起之地和圆满之地，而是由往生法三相所缘而去修持的话，能往生清净刹土，如是做了教授。我也对。 这个对呢，都说有那里，也那有那里呢。这个开的说呢，也个动这个干事，这个那动这说那样的这个这个破浪这个写这个破浪你嘛等的人个物的呢，等的他자연나 세군레 아요니까 지금 김인 차카 있나 그 지금 할리바 따출라 지금 직등 코르와 샤와 줍짓 예르와 토르다데 그 웬비 리톨라 손데 식부터 때 냠림 시진다 그 지금 웬비를 졸라서니 라마라 띵여라지는다 담고 냥여라지는다 팀자는 냠는 떠는 여롱 거바르트 시지는다 팀자고는 그답 팀들 문직티 그 단데 탐칠라 치르고지나는 그 폴로리 니마든라 존탄나 그 디키카친탄 디 판토요는 따지기 딘 접노바찬 세군이라 팀자 암유 삼다데 그거 런그 기디에 있나 폴로리 지니엔스
正是这样，也如实做了讲解。之前的主持法会期间，从汉地到这里来参加主持法会的居士，在7天当中也是教授的这个往生法。因为在汉地的这些居士呢，那么他欲求解脱，但是他就舍弃这个家务事，而就在医治基金之处，或者是长期的医治上师，长期的听闻教研。那么这样一种缘分或者是缘起，那么是不居住。不居住呢？如果教授这个往生法的话，那么对他们的话，应该是具意，更加有益。因此，如是做了教育的。我也得人呢，这个我们当然了，他这个三个ton都可以让我们呢，确实可嘛也是们呢，这个那么天可嘛也是让我们呢，这个让个列康呢。샤와요는 곰바는 샤디 참선은 샤와요는 참선 각소고는 어딘트로 총 소남 담다 모링드곤 탐치데 데 안더타 르팔라 ախ탄트네 zmin 어딘트로는 지금 남친은 참이 있느니 단치비 값을 기름 다 조그럼 진단다 셔친 다 죽친 진단다 장근 들다 지금 담바 착스 쳤다던 포 못음는 대탐친라 다 치르고지나 단드 대탐친라 대 yarwa tamkela tuji chewa tenik te kwelna marsigla vabdayon lagbart te venawatela tukchewa bjent te yarwa tamkela tuji chewa teniki ardgbochi tsantbsem poyo damband sonnerin dim poand nyamnde shenna ngoma tan kidurjan gum mogover ta poy lam zankam da dosik on lam tumo maim base gunanderta risi 同样的，有些新到在这里的，那么就是无法长期待在这里，也无法长期的听闻法，那么或者是无法长期的医治上师，因为他回去以后单位有工作，或者是持家庭，或者是农务或经商等等的凡无事所夫。那么这样的话，就是因为这个此时他的这个形式还未稳固，那么此时是无定的，而他又没有时间去修持生起次第和圆满次第。对此等，那么以合法而据依呢？那么嘱咐就是大悲三窍的，尤其就是对这个有病的病耳般的。那么对此等就是开始的三项往生法，依次而去往生刹度。那么这样，他们修持此法会具意的。我也得。用过那些，这个大家你那边呢？他这个嘛的家人的些，我们大家也是呢，多那承担的身体，这个罗伦格木，这罗龙人呐，去直接啦。那他这个去养的吧，这个定着直接啦，他让我这民呢，这个他们这门的呢，他们这些个搞呢，他可是这个库尔瓦里是他三几个人玩的有呢，他这个库尔瓦里他个呢，养的吧这个去直接啦，空巴的，他看门的呢，让我民的，这些个群众go这些人。وتند فوق مغرمت غزاز بزيا ترجي تيتنغ سامبا زون تجي تغ نيندي ماني بجاتا بجاتا وخوميكم سان بجاتا بجاتا تون تندو زي يوسي 应该修持此往生法的，有些时候去汉地，就是成都。那么有些老年人在家的男众或者女众，或者是有些年轻的。那么年轻的因为时间或者是缘起或者时间不居住，有没有自由修法？但是有欲求解脱，那么此等就期间该怎么去做呢？那么我就让他们去所缘观想这个居圣相的往生法。那么之上呢，居住善心，以此之上去念诵六字大明咒108遍，那么这样的话能具意的。我后面跟神
弥陀僧号108遍，如是的做的话，能具意的都是如是在做教诫的。哦呀，对的嘞。等那个什么就空这个就出他等你他这我们看都觉得上次有的破瓦个木头的像他们他们现在这个出来进就。他们现在这个这个毛子呢，那可话这个人个参上就是就都没个个，这的人个参个啥子是也木瓜子但那娘个呢，我们这个木瓜子这他们是那这个第二层呢，就你把层，破头你把层，等于一拿所有的人呢，这个是开的是有的呢，然后这个看么样个，他们是的三黑的这个。काबलेज़ दानर मरगो दान तो दा पो ची तब जी मारे ने को तेरे शंगोस तेरे को युक्त ना मार तो जगह से तो मन से तारों ची शादी होने रे ची कौन जो तो से शादी करने तो दा मारता नहीं ये न मारे ने दितंग ज़ाज़ विदा दे चका को गुम को वैसे 那么这个呢，自己的想法就是识获他们的根基。那么这样去修持的话，能具意的，因为他们也无法舍弃家庭而一直激进出去听闻法。因此，识获他们根基的，就是让他们这样去做的话。那么，如果每天所缘去观修这个三项往生法，所缘去修持，依此教诫而去做的话，顶能具意，顶能往生的。此处也属实提到了。但是如是教诫给大。 此等的话，有些不相信，认为这样太简单了，太简单，好像今天呢只是应付性的，而就是说无法相信这么简单就能往生，有些是无法相信的。哦呀，对，这是世界的大这些个，他们对这个空间有那么的，轻松有那的，帕玛尼姆有那的，维吉有那的。 sonkhaya yonere, lekon yonere, lerka yonere ni. Tama mawas konka yon mare ni. Tada tirka zazib china marto. Te namka se jo chame yonere ni. Khiwi kaasa rono rono ka timis kawanan te. Potum nanan te. Yagnari elzidi ka. Ravrika yasagim tuta. Ravrika ta manas taro yonere se dada. Taga samrogme, drogme da. Manas kawanan te. Alon te te. Dungduji chandana. Timda retana. Ta halam. Chigi. Jiktin korwa tasang ke nyera tana kamapter chamsa da kamapter verjita kamapter tsungkha da kamapter lekon da kamapter kapter tamir kapter na chig zajimin thojimi kam suji chanzi na ta chig thal atop samji na darta ko na te nilam phoi thit darta wala zazi na 那么如是就教诫他们有不居住时间，又有家庭，又有亲朋好友或者子女，那么又有乌龙或者是经商等等无法远离，没有时间，没有时间之时，如是其所缘三想就是观修这个往生法，定能具意的。有些听，有些认为除这个太简单了，除此之外还有的，有些就是这样想的。总之，你有无法远离这个家庭，无法远离子女，无法远离你的工作单位、经商等等的话，那么你以此三项往生法去修持的话，定能具意的。哦呀，对呢，这所有的人难得来，来到你们把。 Trabo zuri semchen namla jarwa namji khinde tu sewa chimbo goni ardikbo che tsantab sempo yo damba singdu jita de song yon resi 那么玄义是如是宣讲的，嘱咐对利和烦恼生中的一切有情尤为悲悯。那么因此呢，罪大恶极之人用强制的新的这个往生教示不修而成佛的，也如是做了开始的。哦呀，对，天的当的我们话我们话接触我们话现在过马多，破瓦人个我们话的对起什么东西破瓦是过呢？但是我们话的过呢人生。也只是不需要观修其余的生起之地和圆满之地，而三项往生的观修还是要修持的。哦呀，对，这个。 Rapchuk poan de la carte compte son bâtard de l'année. Rapchuk tava jindipji, povi, konzak, poasing du jito, konzak de chimzrizina, tonlam chunit dimban tonvi, pabanam jim polu yente, sen de la, nilu ma chupistava,
Jillastini, Nimson Kurute, Rovi, Gonzate, Gat Tuchuch, Trompo, Tronjukum Poana, Mankum Poagam, Hundred Togerti, Worsel Runjuk, Monk, Poan, Yenri, so. Tatar Tavla, Rapture Katawa, Jindip Jim Poas, and Uteresi. 那么接着所宣的是一根着渐渐引致法身的往生。那么以此往生的菩提伽罗是怎么样的呢？是现今见到法心正谛的诸位圣者的往生方法。即生中相续中生起五位的实相见解，日日夜夜处于境界中的修行人，依靠本来清净智断的前世会堕色的往生窍诀来往生的，或者是凭借任运自成取如光明藏的窍诀来往生，那么此就称之为是立根在间接引致法身之往生。哦呀，得上日巴拉罗文马图切，你那怎出讲？咱那马出比，刚是他们这那不得巴的，七月七是那个他们那么当。能去投什么？做笔记是，其实去给我说，都那么东西去，见到什么的转弯单位，转弯单位一对面我说，查询，前地我说，我前地我说大卫，金马西尼，我说马文先生，搞得东部热土的，主要第大卫啦，大家的，出去的中部中区公婆还是就得热送，托个的你们那公平的内生比刚是的，七月七，出去给我说。Charti, Tarta, Stopa, Charti, Tarta, Stopa, Marto, Bistovci, Chichi, Gosser Tombo, Mazincha, Troll Metapala, Chuni Tabi Barton, Charti, Mohica, Number Japi, 100 Noala, Trovayan. Tina, Rapsinder Trovatan, Revarto Trovanika, Rapture Kutava, Jindip Jempoi. 这是这玩意儿的也说。行尸没有得以自在，只是白天的显现光明境界还没有达到夜晚光明。实验清净的行者在明中之际，外内隐没次第和明真德相结束后，现先是由法身光明，如离山高的秋季天空般的极为目光明时，今生的自光明作为附送者。目之光明相允，解脱于本来清净即为中，那么此就称之为之前提到的依靠本来清净至端的前世和堕色的往生窍诀来往生的。已经达到顿超觉受正上相的心者，当死亡时，时有法身光明显现之际，由于现今没有正悟导致。首先没有认识实有光明而不能得以解脱，当显现法心清净的重因时，认识本面秉入定，从而在任运自成现现中得解脱。所以立根者即生解脱，众根者中因解脱，这两种都归属在上根者法身渐渐引致往生之业。我的他得到了他这个钱得着了当玩多了着了着了公司着了你看的啦这个rapture 给他话真的进步啊如此般的立根者即生解脱，众根者中因解脱的两者菩提伽罗呢，也就称之为立根者渐渐已成法身之往生，也就是法身之解脱。我也对，但是呢，说看，同人去年就定吧，同于拍板那么就破路的，
폴루트 따르딱 랍추크타와 진립점포한데对能说可是。那么此处也提到了，是现见见到法性真谛的诸位僧者的往生方法，就称之为是立根的渐渐因持法身之往生。哦，是，这个但个真的啦，你如果嘛去把个打吧，进来几年，人生考虑的如于刚这个的，搞到出去中破。中주금 포유 만큼 포화세지 더 카르츠키니 블라마름보치 과전장군 홈마즈가 아크 모르드즈진단다는 아크 히르보즈진단다는 아크 리보즈진단다 단더 차가터 티 폴룩텔라는 티 랍치 추크타와 진딘쯤 포화 전부 따티 떨리지 己身中相续中升起无为的实相见解，昼夜60中处于此境界中的修行者，依靠本来清净之断的前世或者堕色的往生窍诀来往生。那么之前讲解到喇嘛波切大安者的弟子阿克莫德、阿克黑波、阿克瑞波，那么他们就称之为是如是的往生或解脱的。那么此也称之为是立根者间接引着法身的往生的。哦呀，对。这个现在你路马去比他话进来几年，人生考虑的如于刚生生的的，刚才呢，但是拉玛当当人个年龄来的呢，这个人个10年家你路，一年有把的有把，因把啦。imba yone yopala imba tirtawa tawna te thongwa tirtawa la te machu birtawa seneres 即身中相续升起无为之实相见解，日日夜夜中此境处于此境中修行者，也就是对上师和窍诀，那么自己的实修之相续本身居住的这个实相见解，那么以此本身居住而见到此实相见解，就称之为是无为的实相见解。哦呀，对，这到个你路马去把是进来几个呢？你路马去把是进来马去呢？他的他个同我们去年就点吧，人马，同我们去年就点吧，因为呢，总的你路马去把这到那的英国的日子，如此的无为的实相。见解就必须要现见的，如果唯有见到无为实相及见解，就无法称之为是见到的法性真谛的。那么要见到法性真谛，那么就称之为是无废的实相见解，必须要见到此实相见解。哦呀，对，这台湾同了马去比丁巴台湾进来几年，这人生考虑的，搞得这。人生考虑的如于刚这个事，人生考虑的事都觉得干的是呢，他第台湾的啦，黄金民呢，这个人生如这个啥这个刚个搞事呢，台湾的我的啦那的，你说民是个那的，人生考虑的是那人，第二人生考虑的如特别刚这个的，我他。가다가 특집제 정보 정주금 보면서 가다가 특집제 정보 정주금 보아서 두지터 카르팅이 아크르노르드가 회장이나 딜라는데 다티 르판들라 단 제르와 미티가 그거 딜라는데 흐세지다는 먹으세지 메너리니 데르타라 데 흠먹으세지 마그세지가 산숨 쉬지 민들라는 정보 정주가 포화생 다들다가 폰들라는 다다가 특수적 정보 정주가 포망 생지 랍주크다가 진득 좀 포화들이지 相续众生起无为的实相见解，
日日夜夜处于此境界中，就是修行者。那么，什么称之为日日夜夜处于此境界中的这个修行者？就是说，因为此实相的见解是没有变化的，不管是白天黑夜，或者是心住坐卧，那么就是坐卧当中，此见解是没有变化的，因此就称之为是处于此境界中的修行者。依靠本来清净至断的前世或度世的往生窍诀来往生，那么此前世。本来清净之断就是之前讲的阿根阿德做的比喻般的阿根阿德，那么他认识的这个决心是没有变化性的。那么没有变化性的话，他这个决心当中就没有个死或者是不死或者死或不死的这个界限是无法区分的。因此不居住，那么就称之为是本来清净之断的窍诀来往生的。我也得人，这到人生考虑的生度就到能容易刚上生度就的，这么是热单。他的人生考虑的，对，说他们那些个呢，的哈利巴，这个干木些个呢，哈利巴干的，这个查理呢，可人生考虑的，得到说他个在那个刚上有那热单呢，大容人个上是有的，你们些个呢热些，那么。就日日夜夜中处于此境界的菩提伽罗，其实应该是这样的。但是日日夜夜中处于此境界的修行者，真的是很难做到的。有些人自称为就是日日夜夜中仍然在此境界当中，但是此等中仍然还继续认认真真的修持，不然他说很难做到。我也对，你那一个大单呢，那对这个那么呢，就是人个心里头，出来，突然这些个呢，心里真把的气氛变了，这个都丢的这个，那人生考虑的，他这个我嘛这个stawa个我啦这个样子的每个上面的听着我这个等啊通用就能的听着很牛什牛些。那么之前也讲解过，那么自己以往也是这样，一直正知正念反观自心。那么反观自心之时，一次只收着这个见解，在咒语六识当中，那么可以无需要糜烂，能胡刺此面，仍然自己也认为达到此面有这样。哦呀，对，对有牛的呢，这个大龙人生当中的，那么等个样子没去。什么人跟他们多，直接用出有个要个性。那么认为自己在这位六识当中无需要迷惑在见解当中，认为这样的，但是说这个不应该这样写，仍然还是有的。哦，也对，这起来是呢，大个，那听的人这个所用错。这个你拉康呢，过来嘛的，same time 这个罗的他说，这个啊 same time 这个罗告诉拉康个你蒙山那的，拉康个搞山，和嘛呢东北同阿让这里有啥地学，什么罗的个你那个地有的个呢，这个大瓦个我马赫那是他的。这个果然做特个药，这个你那个什么的，哎，你你们县城那果然做的，他说这个养吃麻烦呐，当我们这个养吃麦克子的，你们吃麦克子呢，确实要个什么对不对？我说，这个第二样的，你做这什个国家。mati kamu terason dengan diri harta ngoda yung gak tanah, tu tanah le dona dah thon nampak yo sati kamu tanah le dona dah thon ricin dah ini kini, tiang sar kecera thang mo sikti di taso thang kete mana seorang nak sar kecik tacik anil macam bis sing dijetawa sing du ti ta yang ki cha per chen taxi ngo tan thong ji ze ta thong ji ze tun yak ti chero ti kene ai tarong nga tim da minds
삼만인스 영주 요사그네 탐미 따와다 따로 지금 따와요 또 바세 군들 마프치 비스타와스 인즈나 마인즈 삼드네 팀다 고지 요타 포에텐 다즈교는 따르타 년성 코리 땅네루 마프치 비스타 젤라치디 다 가닥 적적 정보 정주금 보아 망 세너립지디가 요 옛날 찐다 팀다 요네네 바로 냠는 랑사스유다데 다치를 고내려고 자들다 짜짜가 이거지는 팀다 레스 那么为什么这样呀？之前也讲解过，有一次我参加这个诵戒，那么诵戒结束以后呢，就会绕僧队，就会绕这个经堂或者玛尼石堆的。那么绕这个经堂在前面和下面，或者是绕玛尼石知识，那么反观自信知识仍然在见解当中。那么认为自己没有迷惑了，可以说是昼夜已入了。当时是这样想的。那么最后绕到这个就是禅院的下坡的这个地方，知识仍然在自受见解当中。当下坡知识这个腿呢稍稍宽了一下，跌倒。那么跌倒知识，当时再反观这个就是自心知识与刚才不一样的，就是无畏的实相见解，就是能现量见到，能达到层面上的。我当时想，我不应该说是自己没有迷惑，没有污染，仍然是有这个无畏的实相能见解，能见到如此涅般的。那么因此呢，日日夜夜处于此境界中的修行者，依靠本经清净之断这个前世堕世的往生窍诀来往生。有些人认为自己能做到，但是并非都能做到的，因此仍然对自己的修持认认真真的修持，而对自己的修持要认认真真的要做到审核的。我也得是，他得到了中坡中这个坡，蛮生的就是吃出这坡啊，那这个大家经历这坡啊。 तगल हंजब ठोकर के वो अफसर रमजुक मांग कम पवासिंग दुजिता ननते तरता रिपाला रंग मातब चे निन्ना चम चुचम सन्ना माचु पी कौन तामसिंग ना बरतक बाते सोनरे ताती रे वो अफसर हंजब ठोकर के वो अफसर रमजुक मांग कम पवा Zing to Jutana, Tasan, Tuxu Tombo Tonjum Poasing, Taniga, 6 那么此如是做往生，就称作是本来清净之断的前世会堕色的往生窍诀来往生的，或者是凭借任运自成取入光明这样的窍诀来往生。那么此两者往生都是一样的。哦呀，这是这个第二道会呢。 他们真的是阿克莫的到的，这个马克公呢，这个沃塞马文迪这些人都知道，中坡中就跟坡瓦生都知道，这到人生考虑的啦，他这个尼鲁马去比他话，第一档个20米的啦，那这他那么刚才所宣的阿根诺德在为师之前，只是目之光明相融。目之光明相融就是日日夜夜在此境界当中，也就是说日日夜用，因为在此无畏的实相见解没有变化。那么以此见解当中，就称之为是即生解脱的菩提伽罗。哦呀，对，他这破马头就讲的那日巴拉这上子那念成可以的रोथम न क रंगो ते चमच माथ वेरना निंकर चमचला ताय मो जन्ना सन मलम ना ताय मो जम माथम न ददा ते तावला निन्न चमच चम सन माचो पि कौन सगस तग तामसिक नंबर तबाय नस ते छिव सेशन क थरम तरता जोंजि थरम त न च तोसम क थरम तेरता जोबी जिस तक तरता क माब्जर मुंतला तुन मनोस चेचिंग सम डॉक्टर वास्ताव सिंह दुजे वेना नाम का गया तक वास्ताव सिगती वोसर तन चरता द वोसर चिंद वोसर ताव क चिमर से वोक्सन माँ जर्स कातक तों को जतो तो टोलवा
Tirtavala, Tikas Turgita on the Tarta Rapchikitava Jindijimpoa Zinrita, Tatsin Durtron Tarta Rizina Maritan, Tandi Chizagonerico, Cheta Machek, Good Chapertams, Turta, Yonerini. Tir caps, the Nomchitosum, Tandi, Tonum Tamchit, Zobi, caps, the Torsazan, the Yonerini, Tir Tanga Torsonjitown, and the Tartarap Chikitava Jindijipoa, Zen Race. 如此般的昼夜六时当中直属见解无法做到，白天能直属见解，而晚上无法做到见解，或者心事没有得到自在，只是白天显现光明境界还没有达到夜晚的光明，只是说实验清净的心者，在命中之际，外内一抹次第或明真得相结束后，显现时有发生光明，如逆山沟的秋季天空般的即为目光明时，今生的自光明作为附送者，目自光明相应之时，解脱于本来清净的本际之中的。那么就是外气断或内气断，最后出现明真的。那么此明真的出现之时，仍然有一个解脱地。那么此时解脱就仍然称之为逆根者、渐渐因着发生着往生的。哦呀，对。그 토그르지 냠는 콤프리치니스 비콘스티 치위체서 다 토그르지 냠는 콤페르싱 두지도 라크 카리캅스 세구누리 따팀다지 콘스티 치위체 추트고서 차르티스 단 추트 추르고서 싱 두지도 탐그 돈놈롱시체 찡섬다 잘왔다 때라는 추트 Chirko Sarsi, Tirta Harry Caps, Tartar Toba, Marto Birtoji, Chitri Oster Tombo, Moon Mezenche, Tur Metavla, Tirta Tur Matter Sontiga, Tirta, Chuni Tapi Varto, sing that Toker, no under the Tamchet and Chari on the Rini. Tir Caps, Chuni Tapi Varto, no and Chari Caps, Tir Varto, no Tamchet. Rupa Rono Yambertamohi Dada Ti Mole Moever Yambertam Serbi Shandrip Noah Tilanate Rono the Yambertahi the Turwati Tanda Tamchita Nikala Tachi Sindar Turwata Vardo Turwa Zin Ritan Nika Te Turtsalanate Rapchurkita Jendim Kimpoa已经达到敦超的觉受真上相的行者，觉受真上相就是其现佛相的。当死亡之时，是有法身光明显现之际，是有法身光明显现之际，就是刚才所说的如逆垢的秋季天空般的即为光明显现。那么显现此显现之际，由于现今还没有证悟导致。首先没有认识是有光明而不得以解脱的，但是此时呢，当这个显现法心清净的中阴知识，就是现今的顿超修持的这个相显现知识呢，认识本面并入定，从而认识人云自证，就是自显而得以解脱。那么此两者，所以就称之为逆根者即生解脱或中根者中阴解脱，这两者都属于是逆根者渐渐因此发生着往生的。哦呀，他得人的，得人就东西。今天的法就讲到此。但的rapchurkita jindimpoa，的他们这个他其实个那个人的虚构个是。如此就称之为是逆根者渐渐因此发生的往生的，大众要认识的。哦呀，他得。Sunum de tamchil zigba ni de toni ni be janam pamchi jiga nanchi valve chuba chubin sole doa julvare go Oh